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来了？球赛结束了，你跟我来。干嘛？干嘛？脸这么臭，球赛输了？你是不是忘了我们之间的协议？你为什么和别的男生卿卿我我的？ 我和谁卿卿我我？不对啊，协议上只说我要在你家人面前装女友，在学校我们可是要保持距离。你干嘛来质问我？所以你就和思婉说我们是假情侣？那只是个意外嘛。他来质问我，我也瞒不住啊。还不是因为你跟别的男生走得太近才说出来的？照你这么说，我在学校不能有男性朋友？不能。 顾言洛，你这是霸王条款啊！你没权干涉我的交友自由。你协议期间跟别的男生交往过密，是干扰协议的执行。顾言洛，你别太过分啊，思婉已经答应不告诉顾伯母了，所以以后除了协议上的条件，不要再来打扰我。叶芷寒，你跑什么？ 什么？言洛，别得意太早言。杨洛，论坛的谣言已经按照你的意思都一一澄清了。 啊，同学们，课本我们已经看完了，但是我要提醒大家，社会学最重要的是什么？ 最重要的不是坐在课堂里学习知识，也不是去对比数据。社会学最重要的是调查，是实践。没有调查就没有发言权。不睡好觉就不能好好听课。啊啊,啊，醒了就好。刚才我们提到了教师的规范。呃，古人有这么一句话，叫“人在曹营心在汉”。那么放到今天呢，我马老师在这给你们上课。 可是实际呢？我心里却在想着我要去参加路遥三千，哥哥图书馆一千，超市八百，外卖一千，还是不够啊！除了药费，还有检查费、住院费、护理费，嗯，还是要想想办法。啊，对了，呃，提醒大家一下啊。 我们上一堂实践课的成绩已经出来了，第一名呢是我们的学霸组合啊，顾言洛和叶振寒，呃，我把他们的成绩啊已经发到内网里了，同学们有时间一定要好好的去学习学习看一看，提高一下自己社会实践的能力。好，今天的课就到这儿啊，下课。太晚了，我把总结给忘了，那家伙让他自己写。